歌曲《小幸运》是哪部电影的主题曲？pass， 下一题。国家认证鲜乳标章的牛头是在哪一边呢？左边。下一题。台湾哪一所大学的海拔位置最高？政大。下一题。被拿来做心肺复苏训练的模型叫什么名字？安妮。正确。俗称的麒麟风是气象学中的哪一种风？盆风。正确。红球计划今年在台湾哪一个县市展出？台中。下一题。笨港是台湾哪一个地点的旧称？北港。正确。德国的啤酒节是办在哪一个城市？慕尼黑。正确。第一台登陆月球的太空船是哪一台？阿波罗11号。正确。怪兽电力公司初期把小孩的什么作为电力？尖叫声。正确。死海主要的水源是哪一条河？约旦河。正确。后宫甄嬛传当中华妃的全名叫做什么呢？年世兰。正确。暗棋是哪一种棋类的变形？象棋。正确。MIT 是国外哪一所知名大学的缩写？麻省理工学院。正确。游泳比赛当中的混合式接力依序为什么？ pass。 下一题。埃及古文明所发明的文字属于何种文字？象形文字。正确。五十步笑百步这个故事出自于哪一本书呢？ pass pass。 下一题。有小提琴之王称号的是哪一位音乐家？帕格尼尼。正确。海市蜃楼是因为光的什么现象而产生的？折射。正确。最早有日不落帝国称号的是哪一个国家？西班牙。正确。好，来，时间暂停。是西班牙。西班牙。西班牙。哦，其实它是一开始在航海时代的时候，因为航海时代最开始西班牙跟葡萄牙的航海技术厉害，西班牙是最先日不落，但是到后来英国的殖民地到处都有嘛。对。所以被英国拿去用，可是最一开始其实是西班牙，西班牙啦，而且西班牙跟葡萄牙之间的那个国界就称为牙缝。哦，嗨，对，讲笑话是吗？你在讲笑话，你在讲笑话，不是牙之间的牙缝啊。大哥，只要跟牙有关的知识，他都很理解。哎，你这个笑话真是笑掉我西班牙哎。一开始其实荣幸有点紧张啊，一开始遇到一点点小小的乱。对，小幸运就是我们两个的电影，对。我的少女时代，我的少女时代，对 对, 對、欸，你怎么会讲我们两个的？因为我们今天就是我们角色，哦，不就是扮演这个？你就是我，就是里面的林真心，然后就是里面的萧大陆，啊，徐太宇啊，徐王大陆，对，我讲萧大陆，他还不知道是谁。萧大陆，你可回去要问一下你妈妈。啊，对对对对对。那国家认证鲜乳标章就是那种鲜乳啊，那家庭号啊，上面不贴在一头牛吗？罐子上面，对，不是都有一头牛？那那个牛头呢是在右边，对。它是要保护消费者权益啊，促使厂商诚实的用这种国产生产制造乳，对，不要用假的这样。台湾哪一所大学的海拔位置最高？他说政大，可是政大还没有文大高，文大还没有最高，最高学府。对，但其实更高的是在南投的暨南大学。哦，对，暨南大学它是在海拔大概是565公尺高的地方，在埔里那边呢。我要跟你讲一下哦，你现在。他们49秒，你37秒，你输12秒，但是你有一张关主连打的卡，对，待会记得使用。其实搞不好你以为你输十二秒，你是领先的，因为你那一张卡，因为他要答对两题，光念题目的时间就10秒，对，而且那两题如果都是《后宫甄嬛传》的话，对，一定。你看刚刚，我跟律师的弱项是《后宫甄嬛》。所以刚刚听到《后宫甄嬛传》，他头已经晕了，就是学姐出来救援。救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？刚刚是官方的暂停时间，你现在可以决定你要不要换人。换吗？要么要换荣心嘛？哎，换荣心。你一上去，你上就用卡。对。先用卡，对，用卡，你们就平手了，对，那个秒数就平，然后就跟他 PK 是32秒，对，好，加油，好，加油，不是我们一直这样子干嘛？我们是很想把大奖送出去，没有，没有，我们拉近一些距离，对，准备好了哈，我先吗？对你先，加油，会就打，不会就 pass， 好，老师，请出题。台湾哪一个离岛以玄武岩地质为特色？澎湖。正确。
宰相有权能割地当中的宰相是指谁？李鸿章。正确。台湾将毒品分成几个层级？好，暂停。来，这边请，然后请出题。歌剧《杜兰朵》当中使用到哪一首中国民歌呢？茉莉花。正确。中国哪一个朝代取消了宵禁，所以夜市昌盛？宋朝。正确。哪一个人物被后世称作铁血宰相？ Pass。 下一题。四大名亭陶然亭是因为谁的诗句而得名的？陶渊明。下一题。书籍《解忧杂货店》是谁的作品？ Pass。 下一题。东港的东龙宫主祀是哪一位神明呢？Pass。 下一题。中国第一本诗文总集叫做什么？下一题时间到，时间到了，难哦，欸，后面超难的，欸，太棒了，现在出来制作单位了，对，不想放心，这个很好，因为后面越简单，这不是神经病吗？对啊，对啊，这合理啊，是是啊，对对对，来，我们问一下，因为刚刚有一些题目没有答对了，哎，哪个人物呢被后世称作铁血宰相？对，就是俾斯麦。哦，因为俾斯麦他强调所谓的铁血啊，这铁就是武器血，就是军人的鲜血，甚至是战争，所以他是比较强调要有制度的去管理一个国家。那陶然亭呢，其实是白居易的作品，更待橘黄加酿熟，共君一醉一陶然。第一本那个诗文总集叫什么？就《昭明文选》啦。昭明文选。昭明文选是中国现存最早的一本诗文总集，然后它是南朝的梁武帝，他太子萧统，他组织文人一起把它选出来的《昭明文选》。是。对。好。好，不好意思啦。那我们要宣布挑战失败啊！那刚刚那个正大应该对啊，他们只跟我们讲，跟我讲，他刚刚有在那边三就三个，而且是异口同声，嗨，好难啊，真的好难，今天的题目真的难哎。前面的还 OK 吧 ？OK 啦，像现在哪一个朝代把宵禁取消？可是要想一下，要想一下，就慢慢想啊。但难是难在以前我们考试是不是用眼睛看？它有四个选项可以选。但是这两个老师是能通灵呢，他们太强了，关主。对啊，太厉害，他们每次就是哇速答。对，他们也有输过，输过送出四组。送是 OK 啦，但是今天两位都有体验到啦，哦，很厉害，对，很厉害了。好，那欢迎下次再来啦。那再次感谢呢，我们关主呢又把我们10万元家电手下来啦，谢谢。那我们谢谢呢两队呢热情的参与，还有万鹏。您的手感，我们这个学生挑战赛非常的成功哦。是，我们也会持续办下去啦。哦，那也希望呢各个那个公司，或者是还有我们的这个学生的代表们，社团也可以来报名的，对不对？吉他社、电音社，我们都很欢迎。热舞社，对，对不对？辩论社，好，那今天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我们百变智多星，一起动脑筋。